不要跟我抢！我刚刚借过，谁的虾虾赶快拿去啊！新的一年又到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今天我们要介绍三款可以在家和家人玩的游戏。耶！这款好像比较多人常看到，就是还有魔兽。哎，那魔兽看起来比较厉害，有东西在动。嗯。真的假的？啊啊！不是啊！啊！还是不要你遇到他。好紧张啊！健身技，请选择技能。哇要啊！所以他才你全部做过，我不想。他说那个真的，椅子吗？啊，这很帅。很棒哦，很好，完美，很棒。哦，终于死了！终于死了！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！快点，再撑一下，你快成功了。我觉得他废话有一点多，不要在吃完年夜饭的时候玩，最好是在吃年夜饭之前玩，不然会吐。好玩，但很累，真的不要穿太多，会热死。好了，我们玩下一个吧。第二款游戏 Overcook， 人称地狱厨房，一定会吵架的。看一下自己在哪里，我在哪里？我是谁？蓝色是谁在发呆？哦，蓝色都是我。对，长辈在这里，在这个放。咱俩同来。不要跟我抢！我刚刚借过，谁的虾虾赶快拿去啊！我累了，没有玩东西嘞！虾虾，我不要抢！我要这里扛，我丢！然后拿起来哈，拿起来！我盘子，盘子在哪里？盘子我也开始抢走了，直接去找盘子，自己去找盘子。我们要有人负责拿盘子啊！不要一直。哎，谁抢我的虾？抢走了！我刚刚切好一个虾，谁抢走了？哇！抢！拿盘子把你虾抢走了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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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
谁把盘拿走啦？这个是我在拿。分工啊，摆拍是分工的，我都自己做自己的，一条龙。不想跟老对吧？下一关也是寿司吗？对，这女郎都寿司。好，我们来玩下一个吧。好。现在是第三个马里奥派对，也是四个人的吗？他也是四个人。好，我们要开始吧。可以自己选是不是？是。选几个？啊，骑脚踏车。你帮我们选 ，OK 吗？都可以，都可以。Okay. 选你觉得好玩的。然后就正式比赛。好紧张啊！两个一起按吗？不用按吧。不用按，不用按。这个好不好？捞鱼的。好啊，好。你要数一二三吗？好，我觉得要哎，好，要数啊，金色的鱼会比较多分。哦。好。三，没有东西啊，没有东西啊，一二三，三，好可怕，这个可以试试看。好，感觉刚刚骑脚踏车。这个比较难一点。这个的话，移动要干嘛？好像很难呢。你们要滚那个，玩笑，刚刚。One, two, one, two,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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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,去吧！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都没有前进呢。鬼鬼！我又没有脚。啊！快到！到不了。人到不了。我离开土拨鼠了。现在怎么办啊？卡住了！卡住了！去啊！真的是不公平游戏，一个人的牺牲器会比较大，三个人要合作一起。哦，来试试看。要怎么移动？哦，走这个，哦，再按那个方向盘。快四种。哇，好大只哦！然后最后看谁吸的多这样子。那这样就正式开始了。哇，我现在开始一点。开始了吗？开始了吗？前面呢？从右上开始。右上，好，右上，右上。真的好聪明啊！先把上面吸完。前面走，往前走。然后来，我去拿给我这边。赶快，总不能把我们原本的吸完。完，终于在，好，你去，下个人拿，下个人拿。我觉得土拨鼠赢了。
都不到玩了，后面都没得玩。被赶走。对，后面都没得玩了。而且 Overcook 可以看出谁是老鼠屎。过年玩这个真的蛮好玩的啦，我觉得大家聚在一起玩真的蛮好玩的。对，但大家不可以玩到吵架哦。可是 Overcook 更容易。一定会吵架啊，大家都很想赢。不是啊，这是合作游戏啊。Overcook 就是一直丢来丢去，丢在地上。没有，不是这样，不是正常，不是丢在地上。我觉得马里奥的小游戏也蛮好玩的。我觉得小游戏比较好玩。我也觉得小游戏有点冗长。嗯，就可能要，而且要花很多时间。而且小游戏不用考验手眼能力，赞！你找到我的长处，玩 Overcook 回来玩 Overcook 不行，好舒服哦，太难了呢。所以我觉得这两个都是大家可以买的游戏哦。还有健身环啊，健身环也不错。健身环很累啦，我们自己量力而为啊。对，他说健身环要暖身，膝盖有点痛。好啦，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。拜拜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